开始点化了啊！先调淡淡的曙红，这是加了水的。用一支兔兔笔刮一下笔尖，调浓的曙红。不要用新笔，不要有尖最好。然后，先从下面中部开始点，中部，这个是后面一点的，这是前面，这主要是这棵树，这是前面的，从中部开始点，先点浓的，点，有密有疏，点在这个枝上面，再补充浓的，不要继续点缀了，我们再换一个。换一个枝，把枝头都点一些浓的点，再加调整，调浓的再点，有密有疏，不断的补充浓的曙红，先把这个所有的树头都点起来。补充浓的曙红，这棵树树头浓的部分都把它点起来，下面要少一点啊，树头这个多一点。注意了，上面这个形啊，起起伏伏的。补充浓的，这个曙红它是水色，它有些覆盖力没有朱砂那么强。所以等一下还要调一点布粉、白粉加曙红点在上面。这一棵树的浓的部分全部点起来。笔尖调曙红。一直点下来，这个比前面浓的已经点完了，后面会稍稍淡一点。这个泉水上面点少一点，稍稍点一点。笔调曙红，笔尖调浓曙红。下面少一点，你调了一次颜色，一直往下点，这个颜色和比这个颜色要浓，会浓一点，因为这个笔尖调的是淡的这个曙红，然后笔尖调的浓的，所以先点上面，上面点完以后继续往下点，然后墨这个颜色就会发生变化，会淡一点。
现在点后面这个数，不能全部用这个浓的，你要调一点浓的，在这个淡的里面轻轻调一调，这颜色就淡下来了。然后点数头，喂，一起把它全部点完，注意这个起伏关系。真的，这就开始淡下来了，和它比较淡一些。调了淡淡的曙红，挂一挂，然后笔尖调一点点浓的，一点点，然后在边上调一调，这个就是不是这样子浓了，这调一调呢就会淡一点。然后，在这个下面点大一点的点，下面，就点稍稍大一点，你蘸点水。淡的，啊，这是干了以后，这个会淡一些。这个是浓的，还是在这个树顶上面？要淡的，已经调一点点浓的，再往下，这个点比第一次点的点要大一点。啊，注意嘞，这里泉水不能点很多，这要给它全要流出来，空白要流出来，这要少点一点。不要点得很密很红，这里不能点，空出来，点在这个有云雾的地方，可以点密一点。蘸点水，蘸水点的这点还要淡一些。把这里用淡的往下点，和下面连成片，对，用淡的，然后笔尖再蘸一点水点，它干了以后这里是有变化的，很淡的，现在是湿的，看不出来。对了。只是这个泉水这个地方不要点的像这样啊，把水给破坏掉了。上面这个有花青画的这部分都可以这样点起来，也可以这样点起来。下面是少少的点，淡淡的几点，少少的。不能像这样点大片的，下面只是
一两点，一两点就可以了。上面这个要连成片，这个连成片，这个连成片。再和它连成片，要淡淡的熟红。蛋熟红，笔尖调一点点深的，调一调，从这里开始，然后大一点的点，往下大点，和它连成片。这是大点啊，不是画成，不能把它涂起来，大点，点过了这个笔，蘸点水，再点，蘸水的点比刚才淡的曙红点还要淡一些，蘸点水。还是这个颜色，淡一点的曙红，笔尖调深一点的曙红。这里从树头开始点，点大点，往下，点大点，往下。到下面以后，笔尖蘸水，要点。这里前后，这里要淡一点，笔尖蘸水，再蘸点。点在这里，这是淡的，这是深的。干了以后，如果不够，这里还可以用深的加一加。注意留这个空，泉水的空啊。要淡淡的曙红，笔尖调浓一点的曙红，调一调。好，把这组淡的往下延伸，点大一点的点。蘸水，蘸水，这里要留点白啊，留点，不要把它全部填满了，蘸点水。
现在调一点点浓的啊，很浓的啊。我们把这个水面上的树枝稍稍点一两个浓的，花浓的，很小心啊，不要点的太多。这里浓的，点一下水面上的字，浓浓的曙红，点一下这个墨点，它都看不见。等一下用曙红加一点点白再点，点一点浓的。这个要。很小心，不要点太多。这都是浓的。如果你点的很多了，你就在原来的基础上，原来的花点再点一下，点浓一点就可以了。在原来的。把它点浓一点，这些看不见的，等一下再用曙红加白点，修正一下。这都是浓浓的曙红，树顶也适当修正一下，修出它的形。这里啊，这是全口，全口上面点一点花，把这个全口显得亮起来。这都是浓的。外边的形。外面的形，把它稍稍修正一下。这是白加的曙红啊，这颜色比较浓。啊，我们把游戏地方给它提亮一点。你看这个这片这个枝头上的红叶看不见，花看不见，你可以在这稍稍点一下。点一下。
因为这个是曙红加了白，所以它的覆盖率比较强。来，在这个油石头的上面点一点，石头点在石头上面，这样画就显出来了。这里也是。它的疏红，这字这个点的比较模糊，你可以加一两个亮一点的。石头上面。很小心的点，点出它的形。这个树杈、树梢上面，这个树头，你可以点一些亮的，稍稍点几个就可以了，不要点很多。后面这个是不需要点的，这是远处的树。基本上就点完了。淡淡的啊，加水，这是可以流动的。刚才点子是不流动的，是流动的，用刚才这个笔，然后用一支笔敲一敲，离开画面，稍稍敲一下，敲在这个树上面。当然，这个是很淡很淡的曙红点，曙红点。好。